猴哥哥，是你！救我，猴哥哥，救我！山中生了变故，只有我逃了出来。不想下山路上又被妖人擒住，在这雕了三日三夜。不知哪师修来的缘法，今生得遇好哥哥，若肯舍大慈悲，救我一家老小，就算点身卖命，也要酬谢大恩。太王说的没错，这小娘叫唤起来果然高人。是他们把我的人回来了。好个冤家上钩！现在怎么办？统统烧死，烧个啤酒肉啊！毛烧没了才好吃。